是啦，那个门谁出去又不要锁。Hello， 大家好啊，我是 Dixon 啊。妖怪跟住咩嚟啊？有咩回应 ？OK， 今天我们有一个 plan， 就是要 prank Ivan。那 plan 就是我要偷他的狗，我要偷他的狗。我喜欢的狗，我喜欢。然后我们看他什么反应，看他到底耶。无论他吸了什么，给我来一点。会不会伤心啊，或者是什么啊？有没有人？总之，走。现在，坤坤他还没有起来吗？我们现在一大早就起来了，所以我们上去偷他的狗，然后放去Jasmine 的那一边去。哦。啊，然后。咁大阵仗。是啊，放去，因为不要给他找到嘛，对不对？然后我们放了之后，我们就在上面等他们起来，看有什么反应。可能就以这个状态。你走这种 style 啊，其实真的。Let's go, let's go。起来，小声一点。对，现在我们要去看他的房间，看他睡醒。喂，这是什么？裸体啊！我们要你帮忙一下，这只狗，好好帮我们照顾，因为我们要 prank 阿元今天，我们一定要成功。每次 prank 他不成功，今天一定要成功。所以你帮我顾着狗，然后你们锁着，假装在睡觉。如果他下来的话，你就讲，这么就演一下戏哦。然后狗不要给他看到，然后我们等下去开那个门，来，我们现在去开那个门，假装狗跑掉。Let's go， 走。现在一切就绪啊，然后我们就等，我们就在上面。我觉得应该要把火炉放在那边。哦，是哦，把放在那边。我就会给观众骂的。对，现在其实一切就绪啊，然后我们要上去上面那个休息室那边，等他出来看他是什么反应。Let's go, let's go。小声一点，不会给发现。Okay, 现在我 camera set 好了，然后就等他冲完凉出来，然后看他是什么反应。我刚刚忘在这边等他，假装玩电话。A few moments later。吃东西，吃点，吃了，吃了，吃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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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看你。欢迎。我刚刚都没有开过，开着呢。奥利，跑出去啊，效果也应该好。应该跑出去了，每次跟你们讲了的门要锁要锁，谁开的？烘干，烘干，烘干了啦！哇，这次跑出去就惨了喽！烘干了啦，这次。烘干了狗嘞喂！你这个门又没开的。我们回来收购，我就开这了。他现在找不到他的狗了，他找不到他的狗了，他现在慌了，慌了，他跑出去死了。他以为狗跑出去。跟他们讲了的，每次门标关标锁。是啦，那个门谁出去又标锁。你下面找一下。那边看一下，那边。我偷偷拍下，我要偷偷拍下，你加重跟他走。好重大，是哦。哇，这样要不懂不过谁没有锁门？先要驾车绕出去啊，才能找啊。不，他这样小只吧，要想找，如果真的跑出来的话。是啊，他掉去龙沟死掉也不知道。没有跑出来吗？他现在在你的房间。又没有听到声音，他没会废的嘛？谁最后一个没有锁门的？不知道，延伸啊，延伸出去好吗？没。哇！哦，你有在里面吧？该门是不是你开的？该门是不是你开的？肖伟，你讲给你亲戚交代，讲啊，你讲给你亲戚交代，干，帮我干点事。再出去绕。没有办法，只能驾车出去找吧。再去绕哦，不要掉钟子。有钱吗？我厕所师，等一下。他先要驾车出去了，给他去绕先，给他慢慢绕。我给他，给他我的车，给他去绕。OK， 现在我们厕所师给他们两个了。阿旺跟阿元现在驾车出去找狗。OK， 他现在出去找狗，然后等他回来的时候，我的狗要放回去原位，给他不知道是谁偷。OK。喂，找到了，打电话啊！哎呀，再出去找啊，再出去了。拜拜。OK， 完美完美，这个 plan 完美哦，这个 plan 完美哦。OK， 现在我要把那个狗放回去，我要把那个狗放回去。OK， 我先要把那个狗放回去。给
开门。喂，你又裸体。以前不能讲。不行，我们已经成功了。现在我要把那狗放回去，他现在驾车出去找，你知道吗？是。Honey， 你成功骗到你爸爸了。耶耶。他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哦，傻傻这样。是的。喂牛。你要打马赛克吗？你的裸体。你喜欢哦。不需要啦，念到这样美。今天我们要偷狗。他现在已经驾车出去了，刚刚忘出去找了。他很赶究没？刚刚他赶究啊，他跑整条路这样跑过去找。刚刚还有敲我们哦，我又不知道他给什么反应哦。幸好你骗到他，现在我们骗到他，放回去骗到他。Yo, Ani Go。小伟，他只能骗哦，现在。小伟是个狗红啊，你不要玩。这狗红就是红，比你还要红。所以现在我们把他狗放回去，快快快！等他驾车回来就可以看到了。Ani。OK， 这杯完美。来 ，Ani Go。耶！耶，你成功帮我们 prank 到了，谢谢你。啊，记得啊，你们记得要订阅他的 Instagram 吗 ？Ani 的 Instagram 吗？不是订阅，不是订阅，是 follow， 是 follow，、啊、是 follow。做 YouTuber 这样久都不会做。可能哦。Ani 啊，你们要记得 Ani 一定要 follow 他。还有 Benny 冲销会，什么销会？喂，你看他也是累哦，他在那边喝水。喂，先等他们回来，我们假装什么事也没有，狗已经在了。OK， 等一下。有吗？没有吧？绕了一大圈没有啊？这样容易找啊？这样小只哎。家。喂。Look at this dude. 怎么在这边的狗？什么东西？啊？什么事？你拿 Q 了怎么？啊？怎么了？我的小鬼！小鬼狗啊！狗又出来了！我朋友差一点哭了。拍 prank 啊！啊？你不是跟我了没？我其实跟你。哇，还要撇清关系啊！小伟，不要玩了。小伟，好了，不要再讲了。我们影片出就知道了，谁是卧底。小伟，我就看你捡到什么东西出来。到底是谁 prank 谁？为什么你团成大汉？是啊，哎，以为要 prank 很容易啊，这小伟。你要骗他是要满身大汗啊，有代价了。要有代价了，这些真容易啊。我跟你啊，该你看到他在马路跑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是最好笑。有你啊，你是他你不见，你看我一张照片把我屌去死。不会，你肯定会走。所以你该说下你。啊、所以是。你该说下你。啊，好、哦，别你的房间。屌你，我想没有。哎，他很怪啊，没有，他没有发出声音哦。难得全部一起配合。他没有发出声音，叫做我吗？你们干嘛一起 prank？ 我还叫了 follow 他的 Instagram 啊，人家有 20K 的粉丝，不要玩。哇，爽耶！我想要当狗耶！我们成功了！耶！哎呀，咬你呀，什么？因为你 prank 我，他别送，他别送啊，他别送。他又 prank 你哦，他干嘛 prank 你哦？然后他别送。没有，因为这 content 不是他的，他不爽。哦，没办法，没办法。不用请人家 follow 你的 IG 啊，你的狗粮很快就有了。记得 share Nixon 的影片哦。那以后会开一个 YouTube channel 啊，爸爸是吗？爸爸是，没有啦，讲笑。你不要帮他 build 啊，没有办法了。我自己的 video 都拍不顶了，还要拍他的。是啊，一直拍没时间了。谢，刚刚讲你拍他的啦，他更爆，你的就可以收尾了。结尾了，不用拍了，收着啊。收皮啊，肚子很肿，他就可以养你啊，不是喂饱啊。所以呢，今天影片是成功了，拼到这个笑了，在马路上跑。讲一声先呢，我老鬼。是啦，不要再拼了，我们以后不会再。我看这 video， 如果阿旺有干买一份，他就大鸡了。没有，真的没有。他大鸡啊，我会帮你报仇啊。不该积极。啊，他小妹妹。我刚见到我鸡，我鸡担心，你知道吗？是啊，我。
七龙沟找违章的。七龙沟啊？七龙珠啊？我是七龙珠啊。好呀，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记得订阅、按赞、分享，还有留言。OK， 拜拜。